生活的低潮期马上就要过去了，小姐，你会遇到新的人，开启新的生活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我们来重庆的第3天，订的是今晚的票回成都嘛，所以还有1天的时间在重庆逛逛吃吃。昨晚看完演唱会回来，有点太兴奋了，一不小心又是玩到了4点才睡。本来就起晚了嘛，然后我们俩就约定了只化一个淡妆，但是不知不觉中我又化完了一个全妆，从这个上挑的眼线就可以看得出来不太对劲。这一步的话，我是用了一个遮瑕笔把我眼尾的阴影，还有就是眉毛画粗的地方给它擦掉。因为本人不是很敢修眉毛，所以每次都是这样修修补补画完的一个全妆。OK， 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穿搭，上面是穿了一个斜肩的这种荷叶边卫衣，里面的话我给它搭了一个灰色的小吊带，所以就是可以看到露出来的这个肩带，不规则的这个短裙加上毛毛的这个勃艮第鞋，还是很会穿的吧，这个小天。先去把我们收拾好的行李给寄存了一下，结果出门一看又是一个大的下雨天。可汗，下雨了，我的羊羔毛拖鞋不能沾水，你们能不能来接我？因为贺涵没有来接我，所以我一出门之后，这个鞋就被打湿了，赶紧又倒回来，把我唯二的另外一双鞋子给穿上了。西北过来给我扶着穿鞋子，这个画面真的好温馨，在重庆最温馨的画面就此诞生。OK， 最后换了一双靴子，但是这双靴子也是莫名挺百搭的。消失的下雨天，我好像在另一边。可能小时候出门没有带伞的频率太高了，还有就是鞋打湿掉的频率也很高，所以长大了就不是很喜欢雨天。我今天涂的这个高光依旧是迪奥的那个03，真的太闪了，感觉脸上装了2个电灯泡。今天中午来吃的这家炒菜是西贝找的，我们来的时候都已经快2点钟了嘛，结果还要排队。2个人又在这里学上手势舞了。看菜单的时候真的感觉每一样东西我都能吃，我觉得生活在重庆的话真的很幸福，就吃的真的很多。还有这个老鹰茶好好喝，这个真的是我从小喝到大的茶了，一喝就感觉梦回童年在老家的那段日子。真香。干腰合炒，里面就是干和腰花，不喜欢吃内脏的人有难喽。然后一个鱼香肉丝，还有一个油炸莲白，特别细的那个菜叫干煸土豆丝，无比丰盛的一顿，配音配着都要流口水了。因为我是个重庆人嘛，到其他地方生活了之后才后知后觉，重庆你真的把我养得很好，什么都很好吃，离开了你谁还把我当小孩啊？这个干煸土豆丝的味道就很像土豆片一样，闺蜜你们来重庆的话可以试一下这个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好吃好吃好吃，怎会如此的美味？吃完饭之后我们打算去逛一下街，打车去了龙湖天街那边。今天重庆下大雨，一整个大降温，我本来想去买一个外套的，结果看了一下感觉都没有合适的。来逛精品店的时候也是跟这个围巾一见钟情了，又好看又保暖又百搭，谁懂？2个人一拍即合，都拿了一条这个红色的，眼光有点太一致了。对这个逛到冰糖葫芦的时候买了一串，冬天吃到草莓的冰糖葫芦有点太幸福了，而且这个草莓特别甜。最近我看那个奶皮子冰糖葫芦特别火，有吃过的闺蜜吗？好吃吗？感觉每天吃饭的欲望都有了。对。逛街逛到了一家卖餐具的，天哪，这也太乖了。采访一下，每天用这么好看的餐具吃饭是种什么感觉？还有这个考拉的也太乖了。最后兜兜转转纠结了一下，决定还是买2个。这个盘子就送给我一个超级爱做饭的朋友，因为晴晴经常煮火鸡面来吃，我感觉这个盘子应该蛮适合她的。然后这个吃米饭的碗本人就笑纳了。还有一点我要夸，就是我怕弄碎嘛，就直接付运费寄到我们家里去的。第2天一醒来的时候就已经到我们家门口了。这是谁呀？是谁呀？这是田凡一的老公。我真的能理解把那些立牌扛回家的姐妹了。每次看到王俊凯和邓为的时候，我也很想扛回家。闺蜜，你说王俊凯和邓为要是同时追我怎么办？重庆这边就还好，万一北京和内蒙古我有点吃不习惯怎么办？看到特别多人排队，就跟风进来买了一些吃的，打算晚上的时候在高铁上吃，拿了特别多，而且价格都还挺便宜的。你好，我们2个要2杯那个高山蜜桃。还来喝了一下这个大名鼎鼎的李若桃，盲点了一个这个高山蜜桃白糯米酸奶。我们等奶茶的时候，这个小狗特别乖，从它主人那里默默就移到了我们2个中间，一看就是现实生活中特别老实的那种狗。这你都看出来了，小姐姐。
OK， 我来给你们测评一下这款，它这个里面就是桃子的果粒特别多，总体10分的满分的话，估计我就打个7分吧。也可能是因为这个天气太冷了，一下子喝那么冰的有点受不了。好吧，又开始来赶路了。回来拿了行李之后就直奔重庆北站。这个好好吃。感觉如果在我家里面，我虽然不喜欢吃，但是我嘴巴就是停不下来。天哪，我第一次吃到蛋黄味的锅巴，简直像打开了新世界一样。这个我小时候特别喜欢吃，我妈妈经常给我买那种只有2块这个鸡翅的，这个牌子应该只有重庆才有。好吧，这个好吃的零食又给你们推荐一下，这个就很适合追剧的时候啃。真的很好吃，我用几分钟就啃完一个了，但就是有那么一点点咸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给你们浅浅看一下我们在高铁上的吃的，鸡爪、蛋糕、寿司、锅巴应有尽有。但是看到就好想吃。这个鸡蛋糕也好好吃，特别软乎，很像小时候吃到的那种老式面包。爽哉爽哉，生活要是一直都那么幸福就好了。成都能不能也开一家这样子的超人零食啊？OK， 闪现回家，在酒店的时候我就把裙子给换成裤子了，方便很多。那我们露露小的那个剧，一到家就来马不停蹄的直播上喽。旅行的经历就是这样，一天像牛一样都用不完。嗨 Lucky， 好久没见了，感觉够不熟了，宝宝。我是你妈妈，你知不知道我是你妈妈 Lucky？ 别叫，不想理你。OK， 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祝大家都天天开心。今天晚上我想点个拉面来吃，闺蜜们吃什么？大哥现在是我们家最怕冷的一个成员，睡觉的还要盖一个厚被子。小狗在哪里啊？